关于大汉开国功臣淮阴侯韩信的死，自古以来，人们都认为这是一起鸟尽弓藏、兔死狗烹的恶性事件，甚至有人认为吕后干的那些事都是在刘邦的默许下进行的。所以，最后杀韩信的其实是刘邦本人。司马迁老先生不也说过吗？刘邦听完韩信的死讯后，且喜且怜之，你看他多高兴啊！可说这话的人，大多都对汉初的政治形态有着极大的误解。让我们先想一个问题：刘邦和韩信真的不和吗？公元前202年，西楚霸王项羽乌江自刎之后，刘邦集团正式宣布敲钟上市。作为刘氏集团打天下功劳最大的汉初三杰之一，韩信分得了大汉集团内部仅次于刘邦的优质股份。但是这个股份刘邦给的心不甘情不愿，原因是垓下之战前夕，刘邦被项羽打得濒临破产，疯狂给韩信拍电报求支援。可身为区域经理的韩信此时却坐地起价，跟他谈起了升职加薪的事，表达了要从打工人升级为大汉股东的进步意愿。这可差点把刘老板给气炸了。最后还是在张良的劝说下，捏着鼻子同意封韩信为齐王。齐国这个地方自古以来的一言之力，富甲天下，要人有人，要钱有钱，天然就是个割据造反的黄金地段。这也难怪刘老板忍不住要跟韩信翻脸。垓下之战结束后，刘邦马上就给韩信来了一手股权置换，把他从齐王的位置调任成了楚王。都是诸侯王，但里面的差别大得很。这楚王的地盘基本上就是之前西楚霸王的地盘，项家在当地老百姓心中的地位是很高的。而项羽死在谁的手里？不就是韩信吗？刘邦把他调到这么一个充满敌意的地方，韩信一个处理不好，很容易就会翻车。可出乎刘邦意料的是，韩信这个人不仅打仗厉害，搞政治也是一把好手。他通过2个著名的典故，成功收服了楚国地区的人心。大家都知道，韩信在发迹之前曾经受过一个屠夫的胯下之辱，可这次衣锦还乡之后，韩总非但没有打击报复，还把这个屠夫提拔了。第2件事就是一饭千金的典故。韩信回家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找到当年给过自己几碗饭的朴母，以千金之财回报当年恩情。你可千万别以为他这是简单的报恩之举。这2个典故传达出来的信息是：跟我有仇的，我既往不咎；对我有恩的，我百倍奉还。刘邦见一计不成，又生一计，他已跑到韩信辖区内的云梦泽度假，并给韩信拍了封电报，强烈邀请他来云梦泽泡温泉。韩信权衡许久，最后还是决定去了。结果毫无意外被不讲武德的老刘拿下了。很多人都觉得韩信为什么这么蠢啊？明知老刘不怀好意还敢去。可是韩信能有什么办法？当场造反吗？论用兵，他跟西楚霸王半斤八两；论实力，他还不如人家项羽。要是跟老刘翻脸，他的下场大概率也是乌江自刎。那么能不能装病不去啊？但躲得了一时，躲不了一世。要是老刘再多来几次这样的盛情邀请，总不能每次都请假吧。所以韩信真的没办法，他只能去赴鸿门宴。韩信被拿下后，刘邦并没有杀他，而是把他贬为淮阴侯，带回长安。对于韩信在长安的表现，司马迁是这样说的：韩信知道领袖忌惮他的才能，所以经常托病不上班，而且脸上还时常表现出不忿之色，一看就是对组织有怨念。其实韩信不上朝这件事很正常，平时指挥作战的将帅神经一直都处于高度紧张的状态，这种状态会对身心造成巨大的损害。一旦神经松弛下来，马上就是病来如山倒。至于心怀不满，司马迁又不是他肚子里的蛔虫，他怎么能知道？韩信要是真的明目张胆地流露出对组织的不满，刘邦又怎能让他多活6年？史书中很多东西是不能相信的，尤其是对人物的心理动态描写，写得像是太史公亲眼所见一样，多少有点艺术加工成分。在长安居住期间，刘邦和韩信有过一次互动，说明2人的关系并不简单。这次互动就是那个著名的典故多多益善。有一次刘邦请韩信喝酒，酒过3巡，就问韩信自己能带多少兵。韩信回答说是10万。刘邦问你自己呢？韩信回答说是多多益善。刘邦又问那你怎么被我拿下了？韩信回答说我擅长带兵，老板你擅长带将，这是天授英才，
我是比不上的。要是韩信与刘邦的关系真像传说中的那么紧张，是不可能开这种随意的玩笑的。因为光是多多益善这4个字，就足够要了韩信的命了。你比领导还厉害，领导岂能容你？其实两人真正的冲突在于郡县制与分封制的冲突，但和一般人想的不同。韩信做诸侯王这事和刘邦是有冲突，但不至于让韩信丢了命。表面上看这是不可调和的矛盾，实则不然。韩信跟英布、彭越这些诸侯王有着本质区别。那些人之所以成为诸侯王，是因为他们本身就有雄厚的资本，在投靠刘邦之前，人家就已经是一方诸侯了。刘邦封不封，他们都是王。可是韩信不一样，这小伙子是刘邦手底下的一个打工人，他只不过是因为某些机缘巧合，成功从老刘那里得到一些股份而已。他没有那种经过多年培养，跟自己同呼吸共命运的事业团队，并不具备另起炉灶的能力。只要把股份剥夺了，他就只是一个打工人。英布等人就不同了，他们在乱世早期就是创业者，手上有忠诚于自己的公司团队。如果刘邦宣布取消他们的股权，他们马上就能拉起一支队伍另起炉灶。这种人只要不死，就有造反的潜力。那韩信被撸了职位，心里不会怨恨吗？我们做个形象的比喻吧，淮阴侯这个封号其实才是韩信的应得收入，而楚王封号则是韩信的非法所得。正因如此，韩信对于被开除王籍的怨念其实并没有英布他们那么强烈。这就好比你买福利彩票中了1等奖，结果彩票公司不认账，那你非得抄家伙跟他拼命不可。相反，如果这张彩票是伪造的，现在被人家识破了取消奖励，你还会有底气跟人家拼命吗？同理，韩信的楚王封号就是那张伪造的彩票，所以他和老刘的矛盾没大家想的那么大。而且从后来两人之间的表现看，刘邦是极有可能做通了韩信的思想工作，让他再次成了自己的铁杆。韩信后来之所以被干掉，是因为他被卷入了汉朝初年另外一条政治斗争的暗线。汉初除了郡县制与分封制之间的斗争，还有一条线索就是刘吕之争。吕家是刘邦创业路上的第一个天使投资人，在军中有着非常深厚的人脉。刘邦晚年一直都想通过废除太子刘盈搞掉他们，但是此时刘邦已经垂垂老矣，跟着他混没前途，很多老家伙都背叛老领导，站在吕后一边。所以刘邦的晚年其实是非常悲催的。当时还能坚决站队老刘的只有3个人：陈平、萧何，还有就是韩信。有一件事可以证明这一点，韩信被囚禁在长安期间，有过一次载入史册的社交活动。有一天，韩信到樊哙家里做客，樊哙对这位曾经的大汉军神表现得毕恭毕敬。还没等韩信下车，他就冲上去扑通一声跪倒在地上：“大王，您终于肯来我家做客了。”这表面上是一句客气话，但里面透出来的政治意味却非常耐人寻味。韩信现在是淮阴侯，樊哙在光天化日之下喊人家大王，这是几个意思？樊哙作为刘邦集团元老级人物，自然是不可能犯这种幼稚的政治错误的。这句话传达出来的政治暗号其实是：投靠我们，你能继续当大王。问题来了，樊哙有什么资格许诺？樊哙自然是没这个能耐，但他老婆是吕后的妹妹，所以樊哙的意思其实就是太君托我带话，这就有意思了。如果韩信真的像大家想象中那样在长安当政治犯，这样的人根本就没有拉拢的价值，更别说让他当大王了。吕后之所以会开出这样的天价支票，那只有一种可能：韩信是刘邦的人，有这尊大汉军神站在刘邦身边，对吕家的威胁无往在背。对于吕后伸出的政治橄榄枝，韩信给的态度是更加耐人寻味。在樊哙家里吃饱喝足后，韩信来到门口，发表了一通饭后感想：没想到啊，我韩信居然会沦落到跟樊哙这种东西平起平坐。俗话说，吃人嘴软，拿人手短，伸手不打笑脸人。樊哙面子给的这么足，韩信只要不是情商为零的白痴，都不会干这种事情。曾经的一饭千金跟胯下之辱2件事，早已证明了韩信这个人绝不是白痴。他就是故意在光天化日之下说的这番话，故意说给刘邦听的，澄清他和吕家的关系。正所谓请客斩首，收下当狗。现在饭已经吃了，既然不愿当狗，那就只剩斩首了。也正因为这件事情，韩信才上了吕家必杀名单里头。我们之所以认为杀韩信不是刘邦的意思，
是因为韩信的死法太过于蹊跷了。史书是这么说的：韩信准备在长安谋反，吕后怕打草惊蛇，让萧何把人家骗到宫里，偷偷摸摸给杀了。若韩信真的被解除了兵权，用得着这么麻烦吗？直接派人到他家里杀不就行了？之所以会有这种反常的举动，只有可能是长安城的兵权还在韩信手里，吕后他们杀不动，只能设下毒计。最后他们是策反了萧何，才把韩信骗到皇宫里杀掉的。这个世界上能够让韩信无条件相信的，也就只有刘邦跟萧何。可刘邦和韩信做梦都没想到，萧何这个浓眉大眼的家伙居然也背叛了。司马迁记载，刘邦听到韩信的死讯后，是且喜且怜之。其实哪里有什么欢喜呢？只有怜惜和愤怒。但他已经没能耐给韩信报仇了。萧何杀完人之后，刘邦第一件事不是追究责任，而是给他加官进爵，并且给他派了500人贴身护卫。千万不要以为刘邦在奖赏他，这其实就是一种警告。刘邦这些年在外打仗，萧何一直都是关中地区的大管家，吕后要是跟他联手造反，把关中大门一锁，刘邦这辈子估计都回不了长安城了。刘邦此举就是告诉萧何，能给你的我都已经给你了，吕后也给不了你更多，你不要继续跟着他瞎掺和了。你要是真想不开，这500卫兵是什么意思你懂的。刘邦没有给吕后派卫队，也没有给太子派卫队，反而关心起了萧相国的生命安全。莫非在他心中，萧何的地位能比那2个人更重要？所以萧何明白，这哪里是什么卫兵啊，这分明是500个索命阎王啊！所以太史公才会在《史记》中写，所有人都在庆贺萧何获得500卫兵，唯独赵平来为萧何吊丧。很多事太史公没法明说，只能在字里行间埋伏笔，留给有心人挖出真相。刘邦回到长安城之后，就开始不停地变招法收拾萧何，最后逼得萧何不得不自我保命。可即便如此，刘邦也没打算放过他，借口萧何勾结房地产开发商侵占上林苑土地，把他投入了大牢，准备赐死。但由于有吕后集团的保护，刘邦根本杀不动萧何。关了几天后，只能灰溜溜地把人家给放了出来。临走前还酸溜溜地说了一句：我要是不做这坏人，怎么能显得相国你是好人呢？只是可怜韩信，成也萧何，败也萧何。韩信疆场之上未曾一败，最后却死在了自己的政治伯乐萧何手上，这实在是让人唏嘘不已。明明是刘邦的铁杆忠诚，最后却被千古不白之冤含恨死去。可见政治场上的人心诡诈远比战场要可怕千倍万倍。